好，这个是日本的子弹列车。A 这个人啊，就是1980年的时候负责建造这个子弹列车。他遇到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那个时候他的子弹列车出隧道的时候，因为空气跟压力、速度所产生出来的音爆，它出隧道的时候，砰一声啊，所以附近的居民太吵了，噪音就怨声很多嘛，他就觉得那怎么办？他很喜欢赏鸟，然后有一天他就看到这个国王鸟冲到水里面的时候抓鱼，冲下去的时候水没有溅起任何的水花，然后他就发现说，我如果把鸟的嘴巴这种形状，把它放在这个子弹车的车头，会不会解决那个音爆的问题？结果噪音大幅的降低，耗能也减少了15%，而且速度提升了10%，这个都是非常非常了不起的创意啊，非常了不起的。